主料，韭菜100克，鸭蛋2个，辅料，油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准备好鸭蛋跟韭菜，鸭蛋加入适量的盐打散备用，韭菜洗净切成小丁，切好的韭菜加入打散的鸭蛋中，加入鸡精、胡椒粉搅拌均匀，锅热适量油，搅拌均匀的韭菜鸡蛋糊倒入油锅里，快速炒散即可起锅装盘食用。烹饪技巧，哺乳期的妈妈不可以食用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